我的贝雷塔又可以升级了，这一次它将要升到35级。来，我们直接给它等级突破。OK， 35级升级完成。现在我已经有10只采光艾比了，家人们，你们有几只采光艾比啊？开始我们今天的探索。现在我的异色星号已经有252了。今天我们要抓一只异色艾比，刷新出来了一个新的异色艾比，在甜甜果森林。OK， 这一个艾比是什么艾比啊？看起来像一个苹果。这是什么艾比？家人们，你们知道这个影子是什么艾比吗？我准备了14个高级的艾比球。今天我们的目标是把这14个高级的艾比球全部用完。来，直接前往。阿健，你知道怎么分辨蛋仔派对的官服吗？看图标右下角角标有没有义字，有就是官服。对，大神圈子里的蛋仔派对100%是官服，还能领6个彩虹币呢。没错，官服换手机也不丢角色。玩蛋仔就来官服。OK， 现在我们来到了这个甜甜果森林，看一下这个领主在哪里啊？直接骑上我的贝雷塔。OK， 起飞，高的地方好看一点。哇，好大的苹果，我最喜欢吃苹果了。你们看，这个树上有3个苹果。家人们，你们知道3加3等于几吗？来，起飞，起飞，起飞。OK， 起飞。我已经看到领主发出了光芒了，就在这前面。哎，这里怎么有个发光的东西？哦，原来这里是一个图鉴啊，在这个空中直接捡起来。好，捡到了啊，继续前进。现在我已经捡到2个图鉴了。来，领主在哪里？哎，啊，在这个洞下面吗 ？OK， 那我们直接飞下去，来降落。这个山洞里面这么狭窄吗？只有一个缝隙，还好我比较瘦啊，再胖一点都过不来。对对对啊 OK， 距离在变近啊，往哪里走啊？这里啊，我看到了，这是什么？苹果鹈鹕，不是椰子鹈鹕吗？来，发起战斗。OK， 这一次我使用的艾比有石板板和贝雷塔，还有一个光球鼠啊。我们要打到分数1半的时候就可以捕捉。我拿了一个咸鱼来帮助他，嘿，嘿，嘿。OK， 经过我的帮助，现在生命值还有2万点，再打一会儿可以捕捉了。站在他的背后，成功率会比较高一些。现在我们拿艾比球瞄准它，显示无法捕捉。好，还有16000，27000的1半应该是13500，再等一下就可以了啊。可以了，成功率只有44%，再等一下吧，这个成功率也太低了。我还是高级艾比球，捕捉，48%的成功率，可以了。来，一发入魂，一发入魂，捕捉成功。来看一下这个异色艾比的分数啊，看起来这个异色艾比它不像苹果呀，我怎么感觉它像梨呀？它叫苹果鹈鹕，我觉得它应该叫梨子鹈鹕。来看一下它的资质，资质分61分，非常的棒。抓完这一个领主过后，我还有13个高级的艾比球。我们都说了，今天要把这个高级的艾比球用完，让我们继续捕捉，直接复位，来到起点，开始点击这个自动战斗，来自动战斗。OK， 最后一个高级的艾比球，我们来抓这个毒菇，是一个红色的小蘑菇，捕捉，希望能成功啊！抓到了，来看一下分数。今天我们一共抓了9只艾比啊，看一下分数啊。哎，有一个新艾比蓝莓窝，分数第一个64分、33分、11分，这个分数也太低了吧？64分、46分、67分、48分、61分、47分。今天抓的艾比分数都不是很高，今天抓了爆泥蛙、菠萝鸠、蓝莓窝、苹果鹈鹕和毒菇。家人们，你们最喜欢哪个艾比啊？